们今天来送数字小宝宝回家好不好？好。好，来，小火车在哪里呀？火车头。来等等。哦，火车头在这儿呀。来，来找一下铃在哪里呀？铃。哎，哇，小宝找到了。来，给它挂上。小宝，你再来找一下一在哪里呀？下家饼。哎，对了，让他们排好队回家。二呢？二像小鸭水里游。哦，二像小鸭水里游。来，二给它挂上。来，三呢？三像耳朵金星。哎呀，好棒呀，小宝。来，三后面是几呀？三后边是。是，哇，小宝真聪明。来，给它挂上。来，四后面是几呀？这是几呀？不对不对，这个是九。四后面是几呢？小朋友知道吗？快快告诉小宝。四后面呀，啊，是五。五像秤钩，称东西。五后面是几呀？五后边是二。是六。来，给它挂上。六后面是几呀？三。六后面是七。山早就跑上面去了，哇，马上就要排好队了。来，七后面呢是几呀？七后面呀，啊，是八。八像葫芦。对，八像葫芦能盛水。八后面是几呢？九。哎，哇，排好队了。来，火车头呀，送他们回家。来，走喽，回家喽。不客气，好不好玩啊？好玩。好玩，来，妈给你玩一下。好。走喽，数字小火车出发喽。